一隻大概半米长的黄色唐狗，星期五朝早九点几在元朗大树下东路一个水务署地盘，不小心跌了入这个面积两米乘三米、深一点八米的坑入面。地盘工人朝早开工嗰阵，见到原本冚住坑洞的帆布不见了，之后就发现狗狗在坑入面，于是报警求助，爱护动物协会亦都到场协助。后屘嘅因人系咪嗰个村啲狗认到就系救主啊嘛，后屘救主过嚟慢慢下水。据了解，地盘工人估计唐狗星期四夜晚已经跌咗入去，